不用担心，有我在。你似乎做了个不太愉快的梦。梦境与现实究竟该如何区分呢？刚才的是梦，此刻的一切也未必是现实。
回忆之匣的钥匙。想用一幅画来掩饰真相吗？或许可以骗过眼睛，却骗不过心。很讽刺，不是吗？贯彻了信念，却违背了内心。到头来，当你与世人背道而驰，你还会坚持当下的选择吗？宣之于口的言语肤浅而苍白，不如付诸行动，等待时间的答案。毒牙，调查进度如何？毒牙回话，是出问题了吗？大半夜的太折腾人了，有什么事不能明早再说吗？快闭嘴吧你，多干活少说话。哎，你说徐部长到底去哪儿了？他之前叫你闭嘴，听不懂人话是吧？出库异常，合印、亚宁、魏晋异常，标记还。请问，迷思律师事务所是在？左然在这里工作吗？有他的快递。
按理说是要本人签收的，但您是律师，值得信任，就拜托您转交了。是你，没关系。还好，我没事。有劳了。多谢。不用。今天休息，你怎么来了？如果需要帮助，可以来找我，我今天都在。
客人。如果接待不了，可以带到我办公室来。薛欣然，那老头子都认命了，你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找律师也只是花冤枉钱而已。你要真有心，不如买我们美味咖的公关服务，保证把清平私房菜洗得白白净净的。我呸！卢海洋，你睁眼说瞎话，美味咖就是想榨取商户手里的钱而已，什么时候真心为商户考虑过？薛欣然，你说话小心点，我们公司可是有背景的，不是你一个乡下丫头惹得起的。Thank you.